咳嗽呢，我们分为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呢，是由于这个风寒暑湿燥火六淫之邪所引起的，往往是心病啊，或者是疾病啊。内伤咳嗽呢，多是由于饮食劳倦、七情所伤引起的咳嗽，病程呢往往比较久，属于慢病啊，慢病。那么肺虚咳嗽呢，属于内伤咳嗽啊，是由于这个久咳、久嗽啊，不论是外感还是内伤啊引起的久咳、久嗽，导致这个肺气不足啊，或者是脾气这个失运啊，因为肺为这个脾之子，脾为肺之母啊，久咳久嗽，损伤肺脾之气啊，引起肺气不足啊，那么导致肺湿宣散啊，不能敛降而上逆引起的咳嗽。所以这种患者呢，往往是这个多见于慢性的支气管炎啊，慢性的这个阻塞性肺气肿啊，等等一些疾病，所以病程比较长啊，除了咳嗽、咳痰之外呢，那么可以见到什么倦怠乏力啊、自汗懒言。那么子病及母啊，肺气虚呢，导致脾气不足，那么饮食啊，消化不良啊，这个困倦乏。